我祝愿佑哥周年庆能够圆满成功啊！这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你们啊！提笔再画金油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多少次再回头，忘不掉你的温柔。下凡寻追中人，五百年前已做坟，不服邪也不服禅，去留不住你的魂。是我太过可怜，仿佛打着孽缘，最该忍的语言，让我给你一万年。然后这一首《大话西游》也送给4864所有的兄弟们，也祝愿佑哥周年庆圆满成功，咱们有缘再见，拜拜。